到底是什么？如此庞大、严肃、硬朗，不容置疑。管子说：“法是规矩神墨，定是非曲直。”商鞅说：“法是国之权衡，讲公正平等。”可是我更喜欢耶林的说法：“法律啊，你是高大的正义女神，一手握宝剑，一手持天平。”我叫王彦恒，三横一竖的王，分色彦，恒字很多人不认识，意思是嫦娥。我是一名行政庭法官，在我的卷宗里没有凶杀，没有离婚，没有少年犯。我处理的都是琐碎的行政案件。我问侬啊，我这个养老金看过的，少几百块的。哎，金霞同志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为什么给我出电视罚单啊？那老金侬啊，弄上来就得了。哦，侬这要做一个人都是哪来的？判决了，蛮公正的。简单的说，我处理的就是民告官。1995年，我从华东政法大学毕业，第一次走进延安东路1234号，在黄浦区法院做了一名书记员。4年之后，我成为了一名法官。哎呦，侬哪得小姑娘呀，噶年轻啊！每天来立案的人都经过这个窗口，一天123个，一年32246个，30%怀着恐惧，50%带着愤怒，20%用趾高气扬和声嘶力竭来压抑自己的焦虑。当然，也有人一句话都不说。当人们带着极端情绪来到这里，我要做的第一件事情，就是接受他们的绝望和获得他们的信任。2002年，我第一次听不到自己的声音。宣判完毕。那你不要结果了嘛，可以，阿拉肯定要做。2003年，第一次被人拦住去路。我要去东大去。2004年，第一次有人向我鞠躬。王法官，实在是太感谢您了，谢谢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2005年，第一次几乎被人拥抱。很多人一辈子只走进法庭一次，我希望他们因为遇到我，感受到法律的温度。阿姨，我跟你讲啊，我这官司打了快3年了，其他法官看着我都躲得远远的，只有人家王法官连手机号码都给我了，凭这个我就要听他的。真的？虽然不经常运动，但我特别喜欢在晚上跑步。对我来说，跑步就像打坐，是一种梳理。调整呼吸，找到节奏，对抗极点，找到关键。我们俩下岗了，儿子也没工作，我东凑西凑的凑了一点钱，开了个烧腊店，不知为什么给我营业执照收掉，这样下去我家里都要饿死了，希望你支持公道，跟我查查到底什么道理。1年365天，15年5475天，不算周末3910天。立案、调查、调解、判决，一个法官最基本的工作流程，我重复过大概800次。每一个案件，我平均开庭2.5次，走访3个部门，面对11个人，打28通电话。
说1200句话，偶尔会有一个不眠之夜。如果你认为我看到那么多人情世故会因此变得冷漠，那么你就错了。坐在高高的审判台上，孤独固然会侵蚀你，但你也会生出一种敏感，就像婴儿本能地知道一个人的苦难是出于真诚，还是仅仅利用你的同情。这种法理与人情之间微妙的平衡，是一种日积月累的技能。法官，你让我再说两句。没错，那个签名的确是我的，但是当时情况太紧张了，我也没想那么多。这个事情对我的家庭影响太大了，你觉得这样真的公平吗？遇到这样的案例，我也会感到无力。暴力分很多种，打骂最容易发现，嘲讽比较隐晦，但最伤人的却是冷漠。我的经验告诉我，最难断的案件往往是不需要断的，因为判决也是一种隐藏的暴力。人们起诉常常只是渴望理解，并不是想惩罚对方。如果有一丝和解的机会，法官就不可以放弃努力。我知道你不缺钱，其实是咽不下这口气。老天爷是公平的，他给你一点东西，他就会拿走一点东西。你看你来来回回那么多次了，我也知道其实你是愿意和解的呀，不如放下来吧，你心里会舒服一点的。那你让我想一想。朝九晚五两点一线，也许看上去平淡，但我乐在其中。人人都有官自在，何必他方远处求。与其昙花一现，不如细水长流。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每帮助一个陷入困境的人，我就会多一份存在和欢喜。法官，我想过了，我同意和解。好的呀，好了。法官，虽然官司输了，但是谢谢你的理解，也给你添麻烦了。相互理解吧。哎，王法官，不好意思，这半年来打扰您了。给您说个好消息，我的赔偿已经全部拿到了。未来我还有很多事想做，我想带领年轻的法官走出法庭，传递法律的温度。我想鼓励更多的当事人走进法庭，追求平等和公正。用和解代替宣判，用温柔代替威严，这就是我王彦恒一个法官的追求。